最近还有多少事儿是我不知道的？你来这儿的事儿还是家母告诉我的。他顶替了你的位置。好啊，他挺合适。你真这么想啊？在我面前就没必要逞强了吧？你是不是根本就没把我当女朋友看啊？你爸出这么大的事儿，你都没告诉我。我这次来，就是希望听你说个明白的。现在咱们进行作为一个救生人员最重要的一个科目训练，游泳。别不在乎，虽然你们几个从小都是在海边长大的，但是你们离一个救生员的要求还差得很远。啊，救护讲究的就是要有耐力、速度和技巧，这跟我们平时做人呢道理差不多。做人呢，你们时刻都要有警惕啊！行了，少将，别光说不练了，你都快变成唐僧了。看我们的吧，走了。练潜水，别在那玩。一、二。你怎么不像谁？病了？没病？怎么回事？说吧。我不会游泳。好吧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每次走进大海都会有一种恐惧感。你以前没下过海吗？没有，我也不会游泳。你这应该是恐海症，也许你对大海不太了解。其实你不用想那么多。还有一个，你不会游泳，干嘛参加护卫队啊？因为我想留下来。那好吧，有时间的时候我可以帮你，你没问题。谢谢。不客气。老尤啊，你不要着急，慢慢来嘛。可是你看，已经这么长时间了，我对这个地方人生地不熟的。不是我要推卸责任，我真怕耽误了咱们海滩开放的时间，责任重大。正因为责任重大，我才希望你来主抓这件事嘛。可是我怕我能力有限。老尤啊，你不会还有什么负担吧？你不要因为出了一次问题就彻底的否定自己，你要相信自己嘛。再说我了解你，你一直都是先进嘛。那是过去。那更好啊，可以甩开包袱好好干，没有人比你更适合组建护卫队了。好吧，既然组织上这么信任我，那我就尽全力完成任务。那好。大海喽！你们在水里边倒立啊，我给你们掐了时间。胖子，找你们倒立干什么呢？开始。小兵，我给你一个星期的时间，
你必须要闯过这一关，知道吗？一个不敢下水的救生员，就跟一个军人不敢开枪一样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在水里待着，别出来。下去没钓鱼了吧？是啊，也是啊，你们城里的人哪有这心情啊？别说钓鱼了，连做梦的功夫都没有。啊，哎，对，你还记得吧？啊，有一年暑假，你钓了一条大鱼。哦，我记得，好像有十斤重吧。17斤，真的啊！我记得清清楚楚，咱俩一块儿抬回去的嘛。本想高高兴兴的把大吃一顿，可是你爸爸非要把鱼做成标本不行，弄得咱俩呢还跟他吵了一场。哎呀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！我一看见你，那过去的事儿老在脑子里头过呀，都清清楚楚。你要走了，有些话我得慢慢的跟你说了。别管怎么样，不能自己硬撑着。人活着，总得心里高兴点才行。我心里挺高兴的。哦，那就好。我和你阿婆呀，都很担心你。如果有一天你在外头折腾累了，那就回到海边来休息休息，这儿毕竟是你的家呀。我知道。